哎，你有没有想过这么一个事儿？就是你每天都会摸到的这张普通通的纸，它的诞生啊，在当年可是彻底颠覆了我们记录和分享想法的方式。所以今天啊，咱们就来聊聊这个看起来特简单，实际上却改变了整个世界进程的发明——纸的故事。你看，在纸出现之前，知识呢可是真的有分量的，又沉又笨，而且说实话，只有少数精英才能玩得起。可后来呢，一切都变了，知识变得又轻便又便宜，一下子就飞进了寻常百姓家。所以说，这可不光是换了一种材料那么简单，这根本就是一场彻头彻尾的知识大革命啊！那这场革命到底是怎么开始的呢？这故事啊，得从2000多年前的汉代中国说起了。你想想，当时那么大一个帝国，正被一个大难题给困扰着。这问题还不是小事儿，它直接关系到统治的根基，就是这么海量的信息到底该怎么管理啊？那会儿的人们都用什么写字呢？主要是2种东西，竹简还有丝绸。你试着想象一下那个画面啊，一本书就需要一整辆车来拉那些竹简，这知识传播的速度能快到哪儿去？丝绸呢，倒是轻便，但问题是它贵得跟黄金似的，普通人想都别想。所以结果就是什么呢？知识成了一种奢侈品，整个帝国的运作效率，不过文明前进的脚步，全都被这些又笨又重的书写材料给拖慢了。有个人曾经这么形容过，他说：你想象一下，一个图书馆有好几吨重，这就是汉朝学者的现实。哇，就这么一句话，咱们好像就能亲手摸到当时知识的那个分量，感受到想获取它有多么不容易。但就在这个节骨眼上，一位宫廷官人出场了。他吧，既不是什么运筹帷幄的大将军，也不是满腹经纶的大学者，但他呢，却用一双工匠的眼睛看穿了整个帝国的症结在哪儿。这个人就是即将改变一切的蔡伦。这个蔡伦呢，是东汉宫廷里的一个官员，他的工作呢，就是负责管理皇家的工坊，所以他每天打交道的就是各种各样的材料和工匠。也正是因为这个职位，他才亲眼看到这些又贵又不好用的书写材料是怎么拖累整个帝国运转的。他心里清楚，这事儿必须得改。所以他的任务是什么呢？听起来好像挺简单，但其实呢，这事儿关乎帝国的命脉，就是要给庞大的官僚体系找到一种又高效又便宜的书写材料。你可别小看这个任务，这根本不只是个技术改良，这简直就是一项能影响国家未来的战略性工程。那么，蔡伦的突破口到底在哪儿呢？其实啊，他并不是凭空就想出了个什么新东西。他真正的天才之处在于，他把当时已经有的那些零零散散的技术给改良了，整合到了一起。最后呢，他搞出了一套标准化的革命性的配方。蔡伦这套工艺流程，它的核心说白了就是变废为宝。他根本没去找什么稀有的材料，反而呢把目光投向了身边最常见、最不起眼的东西，什么树皮啊、麻头啊、破布啊，甚至是被扔掉的渔网。你想想，就把这些东西全都捣成浆，然后用筛子捞出一层薄薄的，再把它压平、晒干，一张平整光滑的纸就这么诞生了。整个过程啊，简单巧妙，而且成本低到你不敢相信。这种成本上的优势可以说是颠覆性的。你看看这图，丝绸和竹简的价格高高在上，再看看蔡伦的纸，哎呀，那成本简直低到可以忽略不计了。那这又意味着什么呢？这就意味着承载知识的这个东西，第一次挣脱了价格的枷锁，变成了人人都可能拥有的东西。要知道，任何一项伟大的发明，它真正的威力啊，其实不在于它本身，而在于它掀起的层层涟漪。蔡伦的纸就是那第一块倒下的多米诺骨牌，它开启的是一场席卷全球的知识大瀑布。这项源自中国的技术就这么开始了它漫长的环球旅行。你看啊，它先是沿着丝绸之路，在公元8世纪的时候传到了中东，然后呢，又在12世纪登陆了欧洲，
最后到了15世纪，它和另一项伟大的发明，也就是古腾堡的印刷术相遇了。这两者一结合，直接就点燃了后来文艺复兴和宗教改国的熊熊大火。所以你看，纸张带来的影响就像水波纹一样，一圈一圈的扩散开去。首先，政府的行政效率那可以说是大大提升了。然后呢，纸是也不再是什么奢侈品了，开始走向普通大众。而这一点又为后来的印刷术革命铺平了道路，并且最终为全民教育和文化普及打下了最坚实的物质基础。一转眼2000年过去了，我们呢也从一个纸张的时代走进了一个像素的时代。但是蔡伦留给我们的这份遗产，其实到今天也依然在深刻地影响着我们每一个人。2000多年，你静下心来想一想这个数字，在整个人类技术的更新换代史上，能有几的发明拥有这么长久的生命力？不多吧？但纸，它做到了，它一直都处在我们文明的核心位置。有位历史学家说的特别好，他说纸就是那个时代的互联网。我觉得这个比喻简直是太贴切了，因为它确确实实是第一种能让知识被廉价的记录下来，海量的储存下来，并且还能特别方便的运输的技术。它就是古代世界的信息高速公路。好，那么到最后，咱们一起来思考一个问题。你看，纸张它给了我们一种沉甸甸的，相对来说比较永恒的记录。而我们今天的像素呢，它给了我们极致的方便，但同时也给了我们一键删除的权利。那么，从纸张到像素，我们到底得到了什么，又可能失去了什么呢？这个问题留给大家慢慢思考。